修补虽然功效显著，条理有序，但俗话说是药三分毒。不管是药性如何温和的中药，都有或多或少的毒性。且药补对于火候的掌握非常讲究，偏差毫分都有可能对身体造成伤害，具有一定的风险。食补相对于药补来说更安全更温和，对身体的伤害更小。食补就是利用食物营养功效，结合身体情况，通过膳食来达到调节身体机能、增强抵抗力的方法。因此食补的确更胜于药补。芹菜炒茶树菇，材料：茶树菇300克，芹菜丝100克，淀粉15克，盐2克，葱白段20克，生姜丝、蒜蓉、红辣椒丝各5克。植物油。做法：一、将茶树菇洗净，下油锅烧炒盛出；二、将芹菜丝入开水中攒熟，三、油锅烧热，包香葱白段、红辣椒丝、生姜丝、蒜蓉，再放入茶树菇、芹菜丝，加盐炒匀入味，用淀粉勾芡即可。温馨提示：茶树菇含有丰富的 B 族维生素和多种矿物质元素，如铁、钾、锌、硒等元素都高于其他菌类，是高血压、高脂血症和肥胖症患者的理想食品。搭配芹菜食用，能利尿通淋，降脂降压，降爆脆损。材料：竹笋300克，盐3克，葱3克，红辣椒10克，酱油、醋、植物油各。做法：一、竹笋洗净切片，葱洗净切花，红椒洗净切圈。二、锅下植物油烧热，放入竹笋炒至五成熟时，放入红辣椒圈，加盐、酱油、醋炒至入味。三、装盘，撒上葱花即可。温馨提示：竹笋含钾量较高，有利于促进排尿，减少对心房的压力，对高血压和心脏病患者极为有益。竹笋也有利尿、降低血压和血脂、预防心律失常的作用，还能改善消化系统和肝脏的功能。因此尝试本品对高脂血症、高血压患者大有益处。莴笋炒袖珍菇。材料：袖珍菇200克，莴笋350克，红甜椒一个，盐、白糖各3克，味精2克，黄酒、素鲜汤、植物油各。做法：一、莴笋去皮洗净切菱形，袖珍菇洗净切片，红甜椒洗净切片。二、锅上火，将植物油烧热，倒入素鲜汤、袖珍菇片、莴笋片、红甜椒片炒匀。三、加黄酒、盐、白糖、味精烧沸即可。温馨提示：莴笋中无机盐，维生素含量较丰富，尤其是含有较多的烟酸，还含有一定量的微量元素锌、铁。钾离子也含量丰富，是耐盐含量的27倍，有利于调节体内盐的平衡。食用莴笋有增进食欲、刺激消化液分泌、促进胃肠蠕动等功能，还能改善消化系统和肝脏功能，又助于抵御风湿性疾病和痛风。对于高血压、心脏病等患者，具有促进利尿、降低血压、预防心律紊乱的作用，对高血压和心脏病患者极为有益。干锅素食锦。材料：平菇、珍珠菇各150克，黄瓜200克，盐2克，生抽3毫升，蒜末5克，青辣椒、红辣椒、香菜各。做法：一、平菇洗净撕成小块，珍珠菇洗净，黄瓜去皮洗净切块，青辣椒、红辣椒洗净切圈。二、油锅烧热，下青辣椒圈、红辣椒圈及蒜末炒出香味，放入平菇、珍珠菇炒熟。三、加入盐、生抽调味，炒匀，装盘，撒上香菜。温馨提示：平菇中氨基酸的种类十分丰富，经测定它含有17种氨基酸，其中人体所必需的8种氨基酸它都含有，具有营养高、热量低的特点。长期食用有降低血压、降低胆固醇含量的功能，是老年人、心血管疾病患者和肥胖症患者的理想食品。金针菇炒绿豆芽。材料：绿豆芽300克，金针菇150克，青甜椒、红甜椒各50克，盐、鸡精、
植物油各做法，一律豆芽洗净，金针菇洗净，青甜椒、红甜椒均洗净，切丝。二、多加植物油烧热，放入青甜椒、红甜椒炒香，再放入绿豆芽和金针菇翻炒至熟。三、调入盐和鸡精调味，装盘。温馨提示：金针菇的氨基酸模式与人体需要很接近，其中赖氨酸、精氨酸、亮氨酸含量又多，有利于儿童智力发育，而且含锌量非常高，有促进儿童智力发育和健脑的作用。被誉为一质瓜、增质瓜，它是一种高钾低钠食品，其含有的嫖菇素具有显著的抗癌功能，经常食用不仅可预防高血压和肝脏、胃肠道各样病，而且特别适合高血压患者和中老年人食用，还能有效地增强机体的生物活性，促进体内新陈代谢，有利于食物中各种营养素的吸收和利用，对生长发育也大有益处。秘制芸豆材料：芸豆300克，盐3克，生姜5克，蜂蜜适量，红辣椒。做法：一、芸豆洗净备用，红辣椒洗净切圈，生姜去皮洗净切条。二、锅入水烧开，加入盐，放入芸豆煮至熟透，将红辣椒圈、生姜条过一下水，一起捞出沥干，装盘，淋入蜂蜜，搅拌一下即可食用。温馨提示：本品在降低血脂、血压的同时，还具有温中下气、降逆止痒、强身健体等功效，适合脾胃虚寒、胃寒呕吐、恶逆以及高血压、高脂血症患者食用。海带炖豆腐材料：豆腐300克，白菜、海带各100克，枸杞子、盐、生姜末，高汤、植物油各。做法：一、海带用温水泡好后洗净，切成菱形片；豆腐洗净切片，放入开水锅中焯一下，捞出沥干水分；白菜洗净切片。二、油锅上火烧热，下生姜末爆香，倒入高汤，烧开后放入海带略煮一会，再放入豆腐、白菜，盖上锅盖，用小火炖约15分钟。三、加盐调味，用枸杞子装饰即可。温馨提示：豆腐是一种高蛋白、低脂肪食物，具有降血脂和血压、降低胆固醇的功效。海带所含的热量极低，蛋白的含量极为丰富，可降低人体对胆固醇的吸收，起到降低血脂的作用。我们生活中的很多食物不仅有健康保健的作用，某些食物甚至还可以治病，偶尔吃一次效果当然不明显，长期坚持食用一定会有效的。祝你健康，高山显贵，愿与你在捍卫自己及家人健康的道路上携手并进，一路前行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